大家好，我是丁海东，是中铁大桥局四公司的一名桥梁工程师，我现在在孟加拉帕德马大桥项目部。我想通过自己的一些方式记录一下疫情时期发生在我身边的点点滴滴。今天又是充满希望的一天。Hello， 现在已经七点了，我们准备去上班了，让大家看一看我们的现场到底是一种什么状态。现场见。The media here? Yes, yes. This is the 15 number floor. Yes. All lighting bar. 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隔离区啊，这些房间都是给从国内回来的同事隔离用的。每个房间门前都有一个焚烧桶，在隔离期间，所有的生活垃圾都要焚烧掉。啊，组队长，感觉生活怎么样？这一半个是你不知道的事情怎么来有？我今天什么跑了什么26个 P10去？现在下班啦，我们要去离我们最近的小镇马瓦买点物资。这方便面真好看啊！那来测一下多少，先测一个。36度半。36度半，饱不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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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